这玩意儿打不着火了，有没有人会修？我是不会修。气呢？那气应该是从哪儿来啊？是这儿呢，还是这儿开着呢吧？应该。你没有气。这是不是这块没通啊？这是关还是开呀？那个关。那怎么是往这边流？对对对。流到这样平的。打火机拿来。啊。打火机点一下。打火机。没有。没有。这个有问题。已经有气了，你没看吗？我不懂，我们燃气的我们不懂。了解这个东西，你如果说你家里电坏了，这我了解，知道吧？去球走人。还有一个活不知道分析的对不对？后边。上面漏是吧？还有这个后边，你看啊，你看我这周边，你看这边，看见吧？我都擦干了，你看它就是这样的，就是一用水哈，就你一按它就周边，我不太清楚这个是什么原因。你这个那个。你这个情况吗？你这个它下面它有一个那个法兰那个法兰坏了法兰坏了需要更换一个法兰。那你意思说把这个去掉？去掉要把这个重新再打点胶，就把那个一换再重新打胶，是这意思吗？拆了把那个法兰换了，然后再打胶都行了。就是这。它一直好好的，它怎么会坏啊？那什么东西都有它寿命嘛，是不是？你们没有啥东西？就是你的意思是不是它就是寿命到了嘛？时间长了，寿命到了。对。这个活是地漏堵了，这个方法还不错哈，反正是踹了几下不行。来了啊，把淋浴头开到最大，然后用毛巾堵住它，让那个水压往上面给它冲。这不就流下去了吗？就是有点流得慢，给它来点火碱吧。这个火碱可不行哈。开水冲没反应，这个火碱加的太多了哈。如果说大家家里面马桶啊、那个洗菜盆啊、地漏堵了的话，用那种那个硫酸，买硫酸最好了。在这儿泡2个小时再说吧。最后还有一个大工程，这活干的不能说不行啊，算是有模有样了。都是2把刀吧，干了一下午，3个人。这个用硫酸通下水的话，大家要注意一点哈，一定要在那水流它不是说完全堵死，它慢慢流的情况下，你用那个硫酸是可以的哈。当然这个火碱也是哈，你完全堵死的话，你用火碱也是不行的。它有一点小水流，然后你再用它，但是那个硫酸你要注意哈，那个下水道完全通了之后，你赶紧放水把那个硫酸给冲走，那玩意儿有腐蚀性哈。好，下期见。